都需要减针。我继续用小样做演示。为了方便编织，我们先标记出减针位置，将有花纹的一面对着自己，这一面是织片的正面，找到最上方一排，从两端往里数五针，在第五针上做好标记。记号扣位置就是开始减针的地方。旁边的四针为袖口预留的针数，同样这是最小码的针数，其他尺码参考对应图纸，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自行调整。无论大小码，减针方法都一样。注意，只有首尾的记号扣有变动，其他位置的记号扣保持不变，方便找到花样位置。同时，首尾的花样衣由于需要减针，编织规律稍有变动。标记完成后，开始勾减针区。用到的针法与身体部分相同，只是多了一个短针减针。请看我演示。先将线带到记号扣位置，这里用渡线的方式带线，拉大这个线圈，将织片或者线团从线圈里面穿出。稍拉紧，钩针穿入记号扣位置，将线勾出。这里线不要拉得太紧，织片保持平整就可以，然后立一针锁针做起立针，往下勾一个短针减针，穿入起立针的同一个洞眼，绕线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两个线圈，这一针叫做短针的未完成针。相邻位置再勾一个短针未完成针，挑起相邻针目，绕线将线勾出。钩针上有三个线圈，绕线一次穿过，一个短针减针就完成了，做好标记。往下大家可直接参考对应图纸，或者参照两个花样的规律，钩织相应针法，一直到尾部记号扣。勾完记号扣的前两针位置，往下勾一个短针减针，分别挑起相邻针目及记号扣的位置，钩织短针未完成针。然后绕线一次穿过，这一排左右分别减了一针短针，
加上预留的四针短针，相当于左右各少了五针。同时可以发现，只有首尾的花样针数不同，其他花样按照之前的规律正常钩织即可。袖口减针区的第一排就完成了，接着钩第二排，同样两边都需要减针。接着之前的线头，先立一针锁针做起立针，然后挑起起立针的洞眼以及相邻针目，勾一个短针减针。做好标记，后面分别挑针目，一一对应勾短针，一直到最后一个轿扣的前一针位置。到了轿扣前一针，在这里勾一个短针减针，这一排左右分别减了一针，袖口减针区的第二排就完成了。往下勾第三排，针法与第一排相同，先起针钩织一个短针减针。做好标记，然后对照相应图纸或者对应花样钩织相应针法，中间的花样一与花样二位置正常钩织。一直钩到最后一个轿扣的前一针。到了轿扣的前一针，往后勾一个短针减针。第三排就完成了，同样首尾减了一针。接下来勾第四排，这一排首尾分别勾短针减针，中间不加不减勾短针。方法比较简单，我就不详细说明了，把这一排勾完。勾完最后一个短针减针，第四排就完成了。这里最小码的袖口只需要减四排，其他尺寸的具体排数可参考对应图纸，也可以根据需要自行调整，减针方法都一样。完成减针部分后，开始勾不加不减针部分。这里我用成品说明一下不加不减针部分的编织规律。从早型针位置可以看出，往下首尾花样一都只钩织树枝的一侧，并且原本树枝的四个正拉针变成了三个正拉针。同时这里的正拉针与早型针位置与前面
身体部分相对应。中间的花样针数与位置不变，往下按照这样的方法一直割到对应排数即可。具体排数及首尾花样的具体位置，大家可以参考对应尺寸的图纸，编织方法都一样，后面我就不演示了。到这里，袖口减针部分就讲解完了。往下钩织后肩，同样需要减针。我们先标记出位置，我继续用小样做演示，将织片正面对着自己，也就是有花纹的一面，从两端往里数17针。在第17针上做好标记，这里刚好是花样二左侧的教扣位置。同样，另一端数17针，刚好是花样二右侧这个教扣位置。同样，这里是最小码的针数。其他尺寸具体针数参考对应图纸，由于后肩中间不需要钩织，也就是减针部分需要分开钩织。用到的针法与袖口减针部分相同，接着之前的线头。先起针一，
排就完成了。接着勾第二排，将织物反过来。起针钩织一个短针减针，做好标记。后面不加不减勾短针，勾完最后一针，第二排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勾第三排，先起针勾织短针。
这一排都是不加不减勾短针，分别挑针目一一对应钩织。勾完最后一针，第六排就完成了，同时最小码后肩一侧的减针部分就完成了，最后勾一针锁针固定。预留15到20厘米左右的线头，用于缝合。另一侧减针方法相同，只是钩织方向相反。这里需要从轿扣的位置起针，重新拿起线。为了换线牢固，打一个结，留出一个线圈。钩针穿入对应轿扣位置，将线圈勾出，调整一下大小。然后另一针锁针做起立针，接着勾一个短针减针。勾的过程中，把线头放在钩针上方，顺着织物纹理藏进去。做好标记，往下钩织相应针法，一直到第六排结束。方法与另一侧减针相同，只是方向不同。一个在右侧减针，一个在左侧减针。方法比较简单，后面我就不重复演示了。到这里，后肩部分就讲解完了，同时后片的编织就讲解完了。接下来制作前片，这里左右前片编织方法相同，均由三个部分组成，分别是身体、袖口和领口。身体部分仍然为不加不减针编织，袖口及领口部分需要减针，减针方法都一样，只是左右前片的袖口与领口减针部分方向相反，用到的针法与后片相同。这里我就不演示了，我用成品说明一下前片的编织。这里我把右手边的这个织片当作右前片，先讲解右前片。与后片对比，前片少了三个花样，也就是到后片的一半，同时起针数为后片的一半。花样的编织方法都一样，同时不加不减针区与袖口减针区方法相同，这里我就不过多说明了。往下我说明一下领口部分的编织。领口处同样需预留针数，然后不断勾短针减针，形成这样的弧度。预留方法与减针方法和袖口部分相同，但是方向相反，一个位于左侧，一个位于右侧。同样，由于针数的变化，花样位置也会有所变化，并且不同尺码需要钩织的减针排数也不同，具体的排数及花样位置参考对应图纸即可，也可以根据实际情况调整。勾完领口减针部分后，剩下部分不加不减钩织，一直到对应排数。注意，这里的排数与后片相同，并且最后一排的针数与后肩最后一排针数相同，
右前片的编织就讲解完了。左前片的袖口及领口与之相反，但是排数与针数相同，具体大家可以对照相应图纸编织，也可以参考另一个前片来编织，后面我就不详细说明了。注意两个前片有花纹的一面为正面，袖口及领口位置不要反了。最小码的左右前片部分就讲解完了，其他尺码遇到减针后的针数影响了之前花样的位置，这时减针针数及位置不变，将花样位置进行挪动就可以。比如160到170的尺码，这里减针后针数不够钩织三个正拉针，这时为了与后片对应，我们将花样位置向里挪了几针，只要最终的针数与后片针数对应，不影响成品效果。到这里前片部分就讲解完了，勾完了三个织片，往下将其缝合起来。这里我用小样做演示，可以先用胶扣固定需要缝合的位置，我已经固定好了，我说明一下位置。将后片与前片正面相对，也就是有花纹的一面，找到最上面一排两个后尖处，在第一针和最后一针上做上标记，然后找到袖口减针的第一排，可以看到这里有镀线的线头，进行固定。身体第一排进行固定，为了缝的对称，大家可以在这里找几个点做固定，固定好以后开始缝合。我先演示身体一侧的缝合，采用卷针缝合，挑起标记位置边缘的短针及起立针，将线拉出，预留5厘米左右的线头。这里为了缝的牢固，同一个洞眼在